夫妻俩竟然为了打鼾闹上了法院。桃园杨梅一名吴姓妇人拍下老公睡着打鼾的模样，为了证明说老公打呼真的很大声，还把这影片给一个朋友看。而她的丈夫得知之后，竟然怒告妻子妨害秘密罪。 小飞机加速向右飞，用另一半鼾声现场配音，时间抓得刚刚好。老公还把影片分享在网络上，但要是老婆大人追究起来，这位先生可能涉及妨害秘密罪。杨梅一名42岁吴姓妇人用手机拍下丈夫王姓男子睡着的模样，事后还拿给朋友看。丈夫得知后，竟告上法院。有什么事情可以好好的沟通嘛？那你告下去的话，我看夫妻的感情，我看也不会好到哪里。因为吴姓妇人和丈夫处得不好，两人曾因为打呼争吵，老公要吴姓妇人拿出证明，吴姓妇人才录下老公打呼的样子。妇人的丈夫王姓男子怒告吴姓妇人妨害秘密罪和散播窃录内容。检察官认为吴姓妇人只给一个朋友看，不构成散布。不过妇人还是被妨害秘密罪起诉。夫妻俩闹上法院，竟是为了关起房门的打鼾声，床头吵恐怕无法传为和。记者梁明志桃园报道。